迟到已经不重要了，只是想再坐一遍电梯。不要你们傻了，一点迟到都没有，你们偏不是。现在好了，马上要迟到了。怕什么呀？又不是第一次，顶多等会儿罚个站，有什么啊？说了道歉。倒，跑起来，跑起来。阿水。嗯。看得出来，他真的很难说服自己。吃了送。我爱上班，使我快乐。闺蜜，吓死我了，差点就嫁出去了。因为戏超多的过山车操作员，坐一次过山车受到两次惊吓。Off there. Three, two, one. Oh, that's right. We should go through and say one. All right, everybody, repeat after me.看得出来，他是真的懂翻译的。你们把车子开到这荒郊野岭，这个到底要干嘛？因为用设备的话，会带一种电，会动，带一些电，光电会当口，一些话，他们会找到的。是什么意思啊？找医院。你们怎么会跑这儿来找医院呢？这帮地方的导航的话，这都因为导航条并并并啊，就讲那么多，就我他们没有的。那是什么意思？就导航导到这里了。你怎么能相信导航呢？我听不听？我听不听？我听导航，听不懂没啊？听导航，听不讲那个。叫做什么？不认识路。以后上课再也不怕学生打瞌睡了，因为全班都笑醒了。大海，带走我的不开心好不好？No.